大家好，我是老船长，他是猪脑袋啊。有一句话说的非常的好，个人很喜欢，叫做不是不报，时候未到。当然啦，这里面又分好跟不好。很多的人呢，他做很多的事情呢，都抱着侥幸的心态。然后呢，没有出事情的时候啊，过得怎么样？风生水起啊！举个例好了，最近大家可能都知道这个啊，在这个娱乐圈呐，吴亦凡先生呐，号称这个顶流啊，什么叫顶流啊？就是网络里面的怎么样最红的这个位阶啊，哇，人怎么样？长得又帅，身材又好，歌唱的也不错。对不对？可以说是前途无量。但是因为怎么样，做了不应该做的事情，这一辈子就毁了。那在还没有被关进去之前呢，哇，那个真的是不可一世啊。那如果他懂得自爱，他不要去怎么样旁门左道，我相信他这一生会非常非常的好过。你看很多的艺人有没有？风生水起几十年，立于不败。我举例比如说像这个周润发我们以前的小马哥，洁身自爱，大家没有听说他有什么绯闻或是说什么不良的行为都没有。而且怎么样，生活他这么有钱，对不对？他还去做怎么样大众的交通的运输系统。为人很低调，有什么不好？对不对？大家不会因为说周润发今天去坐捷运地铁，看不起他，不会啊。你自己是什么样的人，你自己最清楚也不需要去装装的。有的人就怎么样，没有钱打肿脸充胖子，这些都不好。就像在网络，有没有？现在网络不是很多平台吗？讲股票的，哇，装逼的一大堆每一个都是股神来加入我的赖群组保证不收费有没有？天底下有这么好的事情？你是他爸，你是他妈他每天服务你，告诉你名牌不用收费，这么简单的一个国小学生都知道的逻辑，一堆大人上当受骗去参加，血本无归我说过，他们就是怎么样用一些小股票，当然里面会穿插大股票，大股票呢，他如果让你赚到了钱，对不对？然后他就私底下又跟你私讯联络了，你要不要我们亲自再带你或者怎么样？那小股票呢，就是你们这些猪脑袋去买了以后怎么样？他出货给你们，然后过几天呢，这个账号再关掉，赖再开一个新的。所以我说，台湾的投资人最近因为怎么样，输到快要疯掉了，就纷纷去网络加入这一些丧尽天良的赖群组。有的我不是说过吗？直接写有内线的消息。今天台北股市大盘跌5天很多股票已经跌得乱七八糟，血流成河老船长随便点名的几只有没有？天天跌。富鼎，老船长你点名的，我们不信了。对我跟你讲嘛，这个就投顾老师在炒的股票嘛。台面上有多少分析师叫会员去买富鼎？现在摔死了，不敢讲，节目中完全不敢讲富鼎。当初讲的怎么样？口沫横飞脆嘎转坡哇，这富鼎多好然后呢，跌死了，全部买在这里。为什么上不去？他们就是在这里出货给会员给观众然后摔死那如果你跟了这样的投顾老师，你发现他现在躲起来龟缩，然后不敢讲富鼎的，那你就知道他就是大魔头你就是猪脑袋你心甘情愿的对不对？
我没有说富鼎这家公司不好哦，我只是告诉你说有比它更好的，只是现在没有涨。那你呢，不要怎么样，急于一时投资嘛，对不对？你不要看到股票有在飙，它这个拉这个，各位注意看，这个都锁住，这个都是主力在拉的，让你们买到的时候打开来就知道了，懂吗？这么简单的手法啊，4919这够有名的吧？啊，都被老船长点名了，这 M 头做好了，左肩右肩呐，准备要下去了，下好离手啊！哈。虽然是好公司，我再讲一次，但是哦，我觉得本益比哦都已经怎么样，不值得你去追捧了。那真正有那个2、3倍本益比的，你们又看不上，所以我今天就要讲台北股市为了下雷米哦，连续跌5天，看到没有？1个灯、2个灯、3个灯、4个灯、5个灯啊，5度5关讲5万，你健康我健康，大家都健康啊，搞什么鬼啊？美国涨我们跌，美国跌我们也跌，搞什么？因为投资人注意听哦，钱是很聪明的嘛，他发现我把钱投到你台北股市，对不对？我去买那个怎么样？公司非常赚钱，今年看好，明年看好，后年也看好的，然后本益比2、3倍的，举例面板，结果买进去哦，不会涨。那投资人就会怕啊，我买你这么便宜的股票啊，股价这么低，不会涨。那各位观众，我现在就叫各位一句话，那我们来投资干什么？也对耶，老船长，来再思考一次，你把钱去买那个最便宜的，又是最优秀的股票，结果它不会涨，那我们为什么要来投资呢？我把钱放在银行啊，还没有输赢呢，所以啊，投资的大量的资金呢，它就不会进来。那很多人看到那个怎么样好的股票啊，趴在地上不会涨哦，他怎么样？他也却步了。所以你看到成交量，各位看，只剩下3000多亿啊，之前的5、6千亿不见了。那你那些小股票有没有涨没有用，因为你不占全值，你懂吗？然后那些小股票就是那些投顾老师啊，市场那些没有牌照的分析师啊，在网络上乱喊啊，大家一起来哇上去啊，散户就觉得怎么样？哎呀，不要听老船长的，对不对？我们就要去买这些会飙的股票，老鼠啊，对不对？不，这个猫啊，不管是好猫、黑猫、白猫，管它什么猫，只要会抓老鼠的，就是好猫啊！老船长，你懂个鬼啊！哈哈，好啦，我白痴好不好？我智障可以吧？你最厉害，那现在套牢了呢？你只好享受套牢的乐趣啊！老船长，套牢有什么乐趣？那没有乐趣你为什么老是要走这一招啊？你不能够换别的吗？你就一定要这样子？你看哦，你最起码要做到一个境界，就是台北股市注意看哦，1、2、3、4、5连跌5天啊！位阶在相对低档嘛，你要做到一件事情，就是你的所有资金小套。换句话说，只要你手上的股票涨一点，你就解套，然后开始赚钱了。你做不做得到？老船长，你是在讲天方夜谭哦？怎么可能？我们的股票都腰斩了啊！我们买航运股已经输到爸爸妈妈都不认识我们了。那请问一下，有参加我的会员跟没有参加我的会员有没有差别？现在就高下立判啊！我再讲一次，你应该是所有资金啊，都只有套1咪咪，明天只要稍微一涨，你就解套，再多涨一点你就赚钱。这个不是天方夜谭，这是我所有会员现在的一个状况。了解？我说谎不实。每一个会员赔5亿8千万新台币，你就不一样。追啊，富鼎啊，类比科也好啊，新唐啊，甚至强茂啊，还有那个低润有没有？那个朱润有没有？
我这几天不是讲说，我3点钟录完节目我就开车嘛，因为我这个晚上7点半播嘛，然后2点半我就来预录，所以录到3点我就开车，我就习惯把广播打开来听笑话嘛。啊，我就听到了那个面板不能买，要买什么？要买那个报价涨的低润。哦，好厉害的分析师啊！面板不能买，本益比2、3倍的面板不能买。什么叫跌价涨价？我管你跌价涨价，人家今年就是赚6块角拉拉，本益比就是3倍。低润呢？哦，就因为报价有涨啊，报价有涨，结果算到结果 EPS 不行，一塌糊涂啊，可以买吗？有没有？这几天我提醒你们，我用我亲身经历，我开车听广播，听那些分析师吹牛啊，胡说八道啊。他一定带会员去买低润嘛 ，Kelky。老船长好可怜哦，跌到31.85，不要再打他了。对，你华邦电凭什么有31.85啊？笑死人了。群创。20块都不到，人家今年 EPS 脚拉拉6块以上，你华邦电赚多少钱？你凭什么31.85啊？到底懂不懂啊？那为什么人家会这样讲呢？你注意看，我们晚点进广告没关系，看到没有？我就在这边听到分析师讲的，哇，要买低润，是，他们完全是看图说故事，然后再来我开车再听，听不到低润了。导播，股海茫茫，茫茫股海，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股海老船长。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方向清楚，掌握致富关键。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固德投顾咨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多空双向操作，为您累积财富。金融市场诡谲多变，您需要更全瞻、更专业的团队，带领您避开风险，再创财富巅峰。固德投顾洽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好，我们接着讲哈，除了那些小股票啊，让投资人呢输到脱裤。那现在投资人应该很羡慕啊，早知道我就去参加老船长的会员，对不对？人家是所有资金，对不对？只有一档股票啊，明天只要稍微涨一点就解套，再多一点就大赚了，开始要数钞票了。那我们套牢不知道要等到什么时候？对啊，千金难买早知道。我跟你讲，叫你不要参加邪派的投顾老师，你就不相信。我在市场这么多年，他们怎么骗我会不知道？我只是不能够告诉你哪些老师叫什么名字，然后他们在干什么肮脏事，我不能讲嘛。第一，不要挡人财路；第二，怎么样？我的节目并不是要做这种告诉你谁谁谁怎么样。我是希望观众朋友看了我的节目之后，自己要小心一点。都一把年纪了不要把讲难听点，不要把棺材本都送给那些大魔头了。我的出发点是好意，对不对？那你不要说那面板不涨，等它涨的时候，你的态度又不一样。你哪一次不是这样？那不涨至少比你的股票，血流成河啦，在地下室啦。老船长，真的，如果时光倒流我们一定听你的话，我们一定怎么样？把所有的资金压在那个底部，不涨至少不会跌死人的股票。对，那有没有跌死人的？有啊，叫你不要买航运了。我们航运长荣至少赚了2只停板以上，就你去买怎么样？
这个就是网络投顾公司有没有？里面那个什么大头目带着女的节目主持人，两个一搭一唱，哇，穿西装打领带啊，笔挺的话，好像他是总裁一样啊。会员全部血流成河啊！我觉得人在做天在看，人在说天在听啊，那会有报应的啦。我们都知道啊，收了很多会员，赚了很多钱呐，肮脏钱、臭钱呐，呸！我老船长根本看都懒得看啊。我希望他会有报应的，真的。人家拿了钱啊，去找你，拜托你帮人家赚钱，你在那边每天表演，那么收会员，航运股跌死了，你知不知道啊？大家去网络上就知道了，看是谁。当然啦，他的会员也是属于那种比较心术不正的，好喜欢怎么样投机取巧的投资人。才会相信这种怎么样，男女好像说双簧有没有唱双簧相声一样啊，在那边怎么样一搭一唱，我没有说相声不好，我很喜欢听相声，很棒。但是怎么样，他们用错地方了，而且他们破坏了相声的那种很好的感觉，就是一搭一唱。投资人听了心花怒放，赶快参加，挂掉。航运股，你敢说你没有买航运？你敢说你没有套死？在看我节目的一堆人呐，你们现在回想起来，老船长叫我们不要的时候，我们是怎么样吐老船长口水的？那不要讲钢铁了吧，更糟糕的钢铁啊，钢铁里面的中鸿啊，叫得出名字的吧？要不要细？要不要？我认为一定要了。你中鸿跌成这样子，很可怜吗？你还有47块，你凭什么啊？你的 EPS 有比群创多吗？啊，你第一季才赚1.18，各位观众看清楚啊！群创现在是中鸿第一季赚1.18，我给你们看群创好了。群创赚多少？0.17吗？错，看清楚这 Q4啊，笨蛋，在这里啦，1.15啊！你中鸿赚1.18，我群创赚1.15。我19块多，我面板股啊，你钢铁股，你还不是电子股嘞？你比我赚了0.02而已啊，多0.02。那你看友达，友达第一季赚的比中鸿还多啊，友达赚1.25啊，友达股价也不过20块多一咪咪啊，你凭什么47啊？大家讲个道理给我听哦，凭我是传产，凭我的老师大魔头一直洗脑，叫我们怎么样，全部都买钢铁，全部死在那边呢？那再去查过去大魔头的这个 YouTube 的行径跟记录，去对照大盘，根本鬼扯淡。大盘看错半年以上，那这就是刚好而已啊。只是很多投资人他们可能是冤亲债主吧，不，我每次解释到这，我就想不透啊，对不对？明明一直在跌啊，然后明明基本面就没有面板股好啊，然后拼命怎么样都不看好面板，然后看好钢铁，看好航运。我告诉你啊，航运股的基本面好，但是它是高价位，它提款怎么样很容易呀，而且散户拼命加码摊平，外资怎么不知道，对不对？好，那一样的道理啊，你说那面板外租，我讲外租了哈，也是在拼命空啊，拼命卖啊，对不对？但是学问就在这里，你要不要听老船长讲？我举例给你看哈，你注意看。好，我们就讲群创。各位看一下，有眼睛的话看一下，没有眼睛算了。这个位阶在这里哈，好，你看长荣好了，位阶在这里，一样是外租拼命卖，位阶不一样。然后一个又是100元以上的，哪一个比较好提款？当然，同时都在提款哦。面板已经在趴在地上了哦，他再提款的话也是在那边呢，自然有人会买，因为本益比太低了嘛，搞不好大股东偷偷买，买完再出来宣布库藏股。我最近一直在讲啊，彭董事长啊，你们公司赚钱赚到翻过来了，包括群创也是一样啊，赶快买库藏股啊，分给员工也好啊，人家员工帮你们熬过来了，熬了10年以上的空头啊，库藏股买一些股票赠给员工，应不应该啊？要有良心，知不知道？那不然呢？
啊，你们都很看好，大老板都很看好啊，股价趴在地上，本益比2、3倍，啊，居然不做库藏股，我就觉得很奇怪。但至少是在底部嘛。航运股呢，在底部高出很多，看到没有？在这里，面板在这里，我跟你讲差很多啦。所以航运也好，钢铁也罢，你看中鸿更高，所以我说我认为它要下来嘛。那第一轮就不要讲，反正被我点名到的类股里面，只有一个类股叫做面板。那我们下去就是底部的时间，所以明天只要稍微一涨，我们就赚钱了，而且是所有资金、所有会员。但是我了解了啊，台湾现在一堆投顾老师90%以上，全部会员输到血流成河啊，敢否认吗？走过必留下痕迹啊！他们现在蛮想的就是，哎呀，会员不要吵着要退费啊。面板大军，我认为一定会怎么样？击溃外租，因为半年报也要公布了，外租他现在头洗下去了。他比如说像友达好了，他们一路卖，然后他们会一路买上去。这个是外租的操作手法，其实我知道。我侧标写这样子，告诉所有的散户朋友，你们手上的股票能不能解套，我不知道。就是那些什么小股票，主力出货给你们的，啊，就算跌到现在跌得半死啊，本益比还高达几10倍的，你们很爱啊，很喜欢啊，那就去嘛。叫你买本益比2、3倍的，你不喜欢吗？不会涨，对啊，对，好啊，我们不会涨，至少比你的跌死摔死要好吧？我觉得有时候散户朋友很可爱，他不会想，来到股市你要先把风险控制住，你再去怎么样想说你有多少利润呢？投资人不是他先想的我要赚多少钱，那个有标的怎么样去买就对了，然后呢就挂了。然后等到面板股真的大涨的时候，哎呀，好后悔哦，悔不当初啊！为什么不开大门走正路啊？听老船长的话啊，这样子是钱是会回来哦，啊是来得及哦。所以到了今天，我个人觉得，你看看今天的3481啊，他已经告诉你我跌不下去，这外资卖翻了，空翻了啦，一堆空单，这就下不去了。随时反转，哦，那就算没有反转，它也不会死，因为它已经不可能再跌了嘛。就本益比2、3倍，再跌，台北股市关掉不要了，跟主管机关讲，这个投资的资金不会再进来。看到你们国家这个股市，对不对？本益比2、3倍的不会涨，你开什么玩笑？谁要来投资啊？所以这一股歪风就是从网络开始带起的啊，包括那些网络的大投顾。就胡说八道的一大堆啊！现在很惨了。那我知道，就是有很多人在7月份参加了这个，很多老师带你买这些小股票，哇，都很准的，每天报牌很准，新唐啊什么这些附近都是被我点名的，对，现在全部都死掉啊！那个老师口袋已经收得饱饱的，你听得懂吧？你们都上当了，他也顺利跟主力配合好，把股票出给你们了，就是这样子。那老船长，你没有收到会员啊？人家都大收，没有，我没有关系嘛。我跟你说，我不缺钱嘛。我希望我晚上睡得很怎么样，很舒坦啊，我对得起。然后我最终的目的是要我的会员大赚，不是要我的会员血流成河。你听得懂吗？那至于你是非会员，我今天开始，我宣布啊，明天我要盖牌了，就是我面板我的态度，我们有没有卖？怎么操作？我明天开始我要盖牌，哦，每一个都在听我讲啊，怎么样？然后不参加会员，还在网络上批评这批评那，我不要管哈。明天开始我先讲，我会选择高兴135盖牌或者26盖牌，啊6没有开盘，我自由哈。明天开始哦，所以你今天只要你不是我的会员，你手上有面板股，我最后一天让你打电话进来，昨天电话报线。只要你是非会员，你手上有面板股的，你撑到今天了，我告诉你啊，财神也等着你。但是这通电话你不拨，
你绝对赚不到未来那个非常丰厚的利润。你不相信我没有关系，你就不要打电话。但是你现在有面板股的，管你有没有套牢，你今天最后一天给你机会打电话进来，5、4、3，不要后悔你没有打，开始拨打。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